哦，我知道，因为我城市还在中端，还没跑完，好，让它跑完，OK 哈、哦，所以如果 OK 的话，delete，也可以了，好、哦、，OK，所以刚刚因为城市它停在那边，所以你一执行它没有 work，OK，delete，OK，、OK, 好、哦，但是请各位注意一下哦，这个城市哈、哦、还有一个还没写完的，就是如果说你今天是清整个范围。他没有办法清整个范围，那要另外写。OK 哈、哦，所以请各位注意一下啊、哦，这个程式哈、哦，如果你只能清一个没有问题，但是要清整个范围还没写。OK 啊、哦，所以可能会有那个问题哦。啊，不过我们大概知道一下啦，以后你就这样用就好了，反正要跟不要，顶多也是这样而已了哈、哦。啊，至于其他要怎么样把那个范围部分加上去啊，这个我像。另外再说好了哈，OK，好，所以请各位先试一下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那个程式刚刚写的程式啊，云端上也有了哈。如果你要参考的话，可以参考一下那个云端上面的程式一模一样写好的，OK，好，试一下。